皮皮子从花苞里诞生了。皮皮子有三位哥哥姐姐，也是从花苞里诞生，但没有一个像他一样那么会唱歌，也没有像他一样那么娇小，这让他感到非常没自信。后来皮皮子长大去上学，发现同学会一直看他笑他，让皮皮子觉得这一定是因为他跟大家不一样。刚好他听说坏坏巫师有办法把他变得跟大家一样，他决定要放弃当歌手的梦想，把最珍贵的歌声献给巫师。就在此时，皮皮子的姐姐发现妹妹不对劲，她跳出来大喊：等等！其实皮皮子是罹患了罕见疾病，软骨发育不全症，所以才那么娇小。罕见疾病就是不常见的疾病，通常都是遗传、基因突变导致的，可能在几万人之中才会有一位患者。有些罕见疾病甚至只能在全世界找到几例，像是皮皮子的软骨发育不全症，新生儿全球盛行率约22000分之1，因为外观上跟其他人很不一样，可能会时常被盯着看。又或是本酮尿症，也是罕见疾病的一种，虽然外表不易被察觉，但会让人终身都需要严格的饮食控制。而肌肉萎缩症呢，则是因为出生肌肉张力就比较弱，又随着年龄增长身体功能退化，患者可能多半需要坐轮椅。其实在台湾大约有200多种罕见疾病，18000个罕病朋友，而其中又有70%以上的人正在等待治疗的方式。他们跟皮皮子一样，终身要面对疾病带来的挑战，像是疾病带来的身体不适、医疗治疗上的困难，还要面对大家对疾病的不了解，甚至可能是歧视。但这些疾病大多是遗传导致的先天性疾病，并不会传染。而且不论有没有疾病，每个人都是不一样的个体，大家本来就都长得不一样，个性也不尽相同，也有不一样的特长。看看我们的皮皮子，就超会唱歌的。现在大家正在为台上唱歌的皮皮子拍手，沉浸在他的歌声中。皮皮子也不再觉得跟大家不一样有什么关系了，继续用自己不一样的罕见好歌声朝着梦想迈进。最后的最后，皮皮子想提醒大家，罕见疾病是基因缺陷，不会传染哟。罕病病友需要大家更多的理解。想了解更多，欢迎上网搜寻罕见疾病基金会。